迈锐哲8真的能吊打迈腾吗？答案是 2.0T 的奇瑞艾瑞哲8动力还真的能跟迈腾去抗衡，拥有390的扭矩，254的马力，但是只是动力能抗衡，底盘的调教和扎实感支撑性是不如迈腾的，毕竟价格差太多，成本需要控制。不过奇瑞艾瑞哲8能和迈腾相对比就已经赢了，输的反而是大众迈腾。至少迈腾的弟弟们速腾、宝来、朗逸在艾瑞哲面前，在艾瑞哲8面前都是小卡拉咪。如果你只是认为艾瑞哲8的动力好，那就错了，奇瑞的发动机也是非常皮实耐用的，地球人都知道，只需要加92号汽油就可以了。它的发动机呢，就是和瑞虎8系列一样的发动机，和瑞虎8L 啊、瑞虎8 Pro 啊、瑞虎8 Plus 啊都是一样的啊，通用的发动机。这款发动机只要跑百万公里也没有任何问题啊，是不是？拉动的中型 SUV 动力都是嗷嗷的，那拉动紧凑级艾瑞哲8更是不在话下，动力都过剩了，是不是？ 2.0T 更是没有任何问题，匹配格特拉克双离合和上汽柳州双离合，以后还会匹配奇瑞自家的福祯 8AT 版本，那更加如虎添翼了，并且车身安全性也非常好，底盘使用的是四连杆独立悬架，绝对是降维打击了。所以说如果你的预算只在12万10万之间，想买个家用紧凑级的轿车，艾瑞哲8现在是首选。那么视频前的小伙伴对我说的有没有不同意见和想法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欢迎大家转发、评论、点赞，拜拜。